海景很棒哎，像不像在法国蔚蓝海岸蹦酒蹦耍？我们要在那里吃饭，突然觉得自己很像皇帝的感觉。只是怎样也没想到，吃一吃到最后变我们表演给他们看。喂，嘿，曾经在风中对我说，永远不离开我。周六晚间8点，东森综合台贝朵娜粉赠品花甲少年去旅行。贝朵娜发光乳霜粉钻瓶。